着说：“我真会说话，我真会说话。”一天，小白兔们正在玩捉迷藏，八哥鸟见到了，心里想：我真会说话，干嘛不说几句呢？于是他就大声地嚷着：“哎，大树后面有一只小白兔，大石头旁边也有一只。”八哥鸟这么一嚷，小白兔们全跳了出来，说：“不玩了，它一叫，大家都出来了，还有什么意思？”一只小白兔瞪了八哥鸟一眼，说：“我们换个地方去玩，别理八哥鸟。”小白兔们都走了，剩下孤单的八哥鸟。大森林要举行音乐会，小动物们都来了。轮到小黄莺唱歌时，它刚开口唱，八哥鸟便说话了：“我也会唱，我也会唱。”八哥鸟破坏了小黄莺的歌，真让人生气。接着，啄木鸟开始唱了，谁知刚唱几句，八哥鸟又夹在中间乱唱，大家一听更生气了。小燕子说：“真讨厌，让八哥鸟自己唱吧。”说完，小动物们都生气地走了，剩下孤单的八哥鸟。第二天，小动物们开了一个紧急会议，因为有只小羊被大灰狼咬伤了。小动物们决定合作把灰狼捉起来。大家挖了一个很深的陷阱，让小白兔去把灰狼引到陷阱里，然后大家都躲了起来。眼见小白兔把灰狼引到了陷阱旁，八哥鸟又说话了：“大家快躲好，大灰狼来了！”大灰狼一听，立刻掉头跑了。大家非常生气，骂八哥鸟：“你真是一只讨厌的八哥鸟！”大家再也不理睬八哥鸟。八哥鸟非常难过，心想：为什么大家都不理睬我呢？八哥鸟越想越难过，蹲在大树下，伤心地哭了。你们知道八哥鸟